Hello，大家好，我是小浩。那么今天我们来开箱这个东西呢，大概应该说了1个月还是到2个月之间吧，有点忘了，毕竟时间过得可真的是很快哦。那无论如何，我们今天就是来看看这个 Ultraman Omega 瓦利吉内斯，应该没记错。然后我就叫它朱雀吧，毕竟它本来就是朱雀嘛。只是多了一个瓦利吉内斯他自己的名字。那么换个视角，那蛮大的，就正方形。之前的青龙白虎的话呢，也就是差不多这么大而已。然后这个是更大。那正面的话呢，也就是长这样的，你们应该也已经看过了。那这里就是它的价钱。那么左边图案的话呢，会有奥美加的朱雀形态，还有我们的朱雀，那还有他们光城以及咒人的台词。那么右边的话呢，也就长这个样子的。那会有火水风土，还有 Max。这不是 Max，这个是 Mix，说错了，这个是 Mix。那这个就是把4个元素融合在一起的 Mix 的所有它的那个力量。那么后面的话呢，也就是朱雀它的朱雀怪兽蛋的样子。那虽然说不像蛋啊，那就把它简称就是怪兽蛋的样子。那就变成朱雀的形态，这是它第2个形态。那么第3个形态也就是它的武器形态。它能算一把战斧吗？应该能这么说吧。那也就是长这样。然后青龙白虎的话呢，我已经开箱过了。有兴趣的话呢，就去我2025年的开箱列表去找。不过那影片也才3个月到4个月吧，滑一下就会有了。上面的话呢也就长这样。那么有朱雀的身高65米，体重0到40万吨，然后它的必杀技是火水风土，还有它的最终招式，蛮漂亮的。还有一个超可动的奥美加，这个我就不会购买，因为我没兴趣。那下面的话呢也就长这样的啦，这里也就是它的说明书的二维码，不知道怎么玩呢，就扫这个二维码吧。虽然说我等一下就要扫了，因为我也不知道怎么玩。好，那么我们直接来开箱，好嘞。还有一个1000积分的东西。好，那么我拿出来，从里面这么看的话呢，哇，真是挺不错的。哎呦呦呦！漂亮呢。好，那么主体的话呢，也就这么一个朱雀就没了。那打开包装。好，我们要回原本的那个仪式感。哇，好爽！好，就这样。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正式来开箱这个朱雀吧。不过先让我研究研究。好，拿出来以后的话呢，也就长这样的。那总之先给你们看一下细节吧。总之透色还是会有啊，比如说脚边的金色啊，手臂的一些颜色啊，基本上都是透色的。然后这里的2个小天线啊，也是偷了就没有了。不只是偷了颜色，连东西都没了。这两边的这个小天线啊，不过也无所谓啊，反正这么小也不会去注意。那它的可动还蛮多的哦。那这卡扣的话呢，刚才我可动了一下，就这卡扣我发现好像是没用的，好像真的是没用的。这个卡扣也不知道后面剧中是不是会有什么改变这个朱雀的形态还是什么东西。总之这里是有卡扣的，但这卡扣在基本上现在玩这个朱雀里面的话呢是没什么东西的。那样子的话呢，基本上蛮不错的，挺好看的。就该有的有，该没有的就没有了。可动的部分的话呢，先给你们知道一下可动的部分了。总之这个也就是朱雀的样子。那尾巴要拿下来的话呢，也就是按着这边以后呢，就把它拉下来。
这里的话呢是第一个卡扣，第二个卡扣的话呢，也就是变成武器形态。那这个等下会再来展示。你们看这里是有那个卡扣的样子的。那后面的话呢，也就是长这个样子的，发声孔有点明显，就没有像青龙这么的隐秘。白虎的话呢，跟朱雀一样，也是蛮明显的。那可动的部分的话呢，脚尖的爪呢是有了，因为它要收纳嘛。然后可动的方面的话呢，基本上侧边这样子摇摆是可以的，就没像青龙和白虎这样。那还可以再往前多一格，也就是站更直一点，其实通常这样就好。那它还可以再弯曲，弯曲的话呢是给它收纳用的。虽然说收纳的时候差不多这样，收纳的时候是这样，等下我们再来展示。那可动手臂的话呢，收起来是这样，那开的话呢就到这里的幅度而已，那关的话呢就是这样的幅度。那360度的话呢，手臂是可以的。那这个软胶会挡这哦，但它是软胶，然后你可以把它硬拉过来，因为它本身就是软胶，所以就没关系。然后这一大部分都是软胶，然后从这个手臂这里的话呢是完全塑料，这里是软塑料。那头部的话呢，也就是这样而已。那头部这里的话呢，也是属于软胶的部分哦。头冠这边也就是软胶啊，这边的话是单纯塑料，不是，它也是软胶，它这边也是软胶，它这边也是软胶，头冠啊，左右的头冠都是软胶啊。那面具这里的话呢，也就是开始也就是塑料了。那这里就是朱雀的最原本的变身以后的样子哦，这是它的第二形态。那么第一形态的话呢，首先把尾巴收回去，像刚才包装拿出来的时候一样。那这个脚的话呢，脚尖收起来，那卡扣卡到这里就差不多了。那再拉上去，拉上去也就是长这个样子，一个 L 字形，一个 L 字形以后呢，这个尾巴不是尾巴，它的这个满档的，它这个大翅膀满档的。那好，卡在这里，然后就可以把它收起来。那么照这万代的收起来的方式呢，它其实只到这样而已哦，就差不多到这样。可在剧中的话呢，是完全这样收起来的。那我就完全跟着剧中就好了，因为这样的话呢会比较还原啊，这样会比较还原啊。万代的话呢是出来多一些的，有一点麻烦可动了，因为它完全就是软胶，就很麻烦。但也还行吧啊，这个头记得收起来，这个头的话直接把它低回去，就会变成蛋的形态。蛋的形态蛮不错的。那跟青龙对比的话呢，基本上朱雀是蛮高的，但它们的收纳和可动都是差不多的，跟白虎不一样。白虎的话呢，基本上就矮了很多，就差不多这么高而已。待一会儿我们会把它们摆在一起，就会比较好看。那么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武器怎么变吧。武器的话呢，首先把翅膀给打开，然后脚的话呢，就和刚才朱雀的时候一样，就是完全一样。那么这个脚尖这个爪就不要去管它了。那再把按钮给按回去，好。这里的话呢，腹部这里一个黑色按钮呢是可以把它拉下来的，我们把它拉下来，它这里会卡着，再拉多一次，好，就完全好了。这样的话呢，就分离了那个头部了，这里就是它的握把了，这里是按钮的，就把这个脚给收下去，脚收下去以后的话呢，就是这样。
那这个再把它拉起来，应该是把这个拉起来，再把这个脚放下去才对，这样就完成啦，这样就完成了。那如果你要跟剧中里面比的话呢，肯定是不一样的。剧中的话是这么长一把，这个就真的是一个玩具而已。那好，不管这么多了，总之可动的介绍也就是这样。那么涂装真的是蛮漂亮的，好，我们现在就立马把它变回朱雀原本的形态，蛮像一把其他的，真的蛮像的。好啦，那么我们现在就把结缘条给拔掉，结缘条有点难念，有点绕口。这个我会留着，因为过后会把它放回去。哦，完全不一样。让我换个角度来做。那么短按的话呢，它有12种音效；那长按的话呢，有6种音效。那么武器形态的话呢，有5种。那么我这个是重新录制过了，因为我发现到之前的有杂音哦，所以我就删掉了。那这是重新录制，音效的话呢，应该没有那么多杂音，而且现在也是晚上。第一种，第二种，第三种，第四种，第五种，第六种，第七种，第八种，第9种，第10种。第11种，第12种。那这里就是短按的所有音效。好，那么刚才短按的12种我们已经听完了嘛？那么现在就到长按的6种，我就把它归类为第13种到第18种。好，那么第13种，第14种，第15种，第16种，第17种，第18种。好，那么这里就是长按的6种音效，再按多一次就会变回去。好，那么我们现在就来听一下武器形态的所有音效。首先是短按，短按的话呢，一共有4种。我一开始以为只有3种，但仔细听的话呢，它是有4种的。
就4种，没听错的话就是4种。那接下来就是火、水、风、土，还有 mix， 也就是五种音效。首先是火、水、风、土 mix， 我们就照着它的顺序。水，风，再来是到土。好，接下来就是 mix， 也就是这4个元素加在一起的音效。好，这也就是武器里面的所有音效，剩下2个音效也就是这个，还有这个。那么刚才展示音效的话呢，如果你们有听到有什么说话或者是什么杂音声那就别在意，因为那个是外面的声音那个我没办法去阻止太多，因为现在是晚上嘛。好啦，这里就是青龙、白虎和朱雀的所有样子啊。因为那个三脚架太短了，所以就没办法，只能用手拿着了。那么青龙、白虎、朱雀，还差一只玄武那个就要等舞台剧了，而且也不知道会不会出好，这里就是他们所有他们自己的怪兽的形态，那么就把它变成武器的形态吧。蛋的形态就第1种形态，我会最后才变好啦，全部武器的形态。总之，青龙和朱雀的话呢，它们变的形态以及变形过程呢，基本上都蛮相似的。那除了白虎，因为白虎是变成爪嘛，而且它的身形本来就不大，所以就不一样。那就青龙、朱雀它们的变形过程以及那个头在下面都是一样的方式。那么展示就到这里。好，变回蛋的形态了。总之，青龙和朱雀不管是武器还是蛋的形态，基本上都差不多的。那白虎的话呢，就唯独不太一样。好啦，那么这里就是今天所开箱的所有内容啦。因为这包装太大了，所以桌子上面是放不太到的。
那么你们对于这款朱雀的话呢，价格会怎么样？我就不知道了，因为这一款的话呢，价格还蛮高的。因为青龙和白虎它们价格是一样的，但朱雀的价格会比较高一些，因为它是最终形态嘛。那10分满分的话呢，我会给一个9分，因为最主要还是因为偷色的关系。如果不是因为偷色的关系的话呢，基本上我是可以给一个10分的，就是因为它偷色的关系。那也就这样吧。总之，现在就只差玄武了，而且官方也未必会推出玄武，因为它只是在舞台剧里面登场而已。那么就算它出现了，也开箱不了啊，就算买了也开箱不了，因为已经停更了，可能到时候都已经停更的时间，我都已经不用开箱了。那也就这样，好了，那么今天的影片在这里了。这个椅子有点歪哦，移不过去。好了，那么今天影片在这里。那么对这款朱雀的话呢，你们会觉得怎么样？我是觉得蛮不错的，就是除了透色以外啦，基本上其他还蛮不错的。那等了蛮久了，说实话。那好了，我们就不要废话，我们就下一集开箱再见吧。也未必下一集啊，因为我也不知道这个影片是什么时候推出的。那就这样，拜拜，拜拜，拜拜。三大神兽还差一只，还差多一只在白虎旁边。Oh my god！没有想到它居然是可以这么拆下来的。我刚才只是好奇按一下就掉出来了。哇哦！那我要把它塞回去。哎呀，等等哦。哦，好了。不过说实话，这样的话呢，这个武器就方便很多啊，这个就可以打过去了。就真的可以这么打过去啊，不需要那个什么战斧啊，这个太多余了，我感觉这个真的很好。这个直接砍过去就好了，这一棒下去就可以打倒敌人了。